在8月30号在南非的西开普省的首府开普敦市，有大约1000名示威者集结在省府大楼前，而且大部分是女性。民众之所以走上街头，一方面是要求政府必须关注当地女性的人身安全，还有平日所遭遇的各式各样不公平的待遇，同时也针对省府里面有高达70%的官职都是由男性来出任，而且是白人的男性，非洲在地的女性表达不满。而这样的抗争其实诉求相对复杂，因为其中不只有性别议题、阶级议题，还有南非长久以来的种族议题，都在这一起抗争行动当中又再次浮现。在市中心的大马路上，大批示威者举起抗议标语牌，并且高喊口号。这里是南非西开普省的首府开普敦市。8月30日，大约有1000名女性示威者在省政府大楼前集结。We are protesting against women abuse and child abuse and all those things, while also marching against the human trafficking and also a lot of violence that is happening around here in Cape Town and the Western Cape. 抗议海报上面写着“停止性侵，真正的男人不会侵犯女性”。走上街头抗议的还包括画面里的这一位 Ning Brown。 Ning Brown 本身是目前南非执政的非洲民族议会党党员。在西开普省， Ning Brown 是当地第四位当上省长的有色人种，他并不是非洲在地人，也不是白人。 Ning Brown 强调，争取性别平等的运动其实和争取种族平等的抗争是无法分开的。 We protesting here today against the fact that women are excluded from Helen Zille's cabinet.She only has white, or well, 70% white men within her cabinet and no women at all. We are saying that women must be part of their own development. Women are in the majority in this province. 53% of the population consists of women, and therefore women must be represented.自从2008年开始执政的现任西开普省省长 Helen Zille 是民主联盟党的成员，在过去种族隔离时代曾经是一名记者。在1970年代， Helen Zille 由于揭发警方杀害反对种族隔离运动人士的丑闻，导致 Helen Zille 所任职的报社受到白人独裁政府持续施压，而 Helen Zille 因此只好被迫辞职。尽管 Helen Zille 所领导的民主联盟党向来宣称维护种族平等，不过在目前西开普省的省政府里，大多数部长职位是由男性白人官员担任的现象，则引起了示威者的批评。在示威者举起的这一张曼德拉海报上面，照片下面的文字写着“民主联盟党让曼德拉蒙羞”。示威者展示的这一张横幅上面的照片，是拍摄于1956年8月南非女性联盟发动的女权大游行。当时20000多名非洲在地女性走出街头，而画面里的这些示威者来到这里，一方面是为了纪念39年前的女权大游行，同时也为了唤起社会各界关注目前居住在西开普省的女性平日所遭遇的各种威胁。记者邱德正编译。